头发开始画吧。在你心里，我一般是什么表情呀？哎，我在你心里是这样啊。算了，先把之后的部分画完吧。下一步画身体吧，快，画出你心里的我的样子。总觉得不会是令人开心的作品呢，我甚至有点紧张。我看看。啊，这是什么啊？你怎么说你好啊？真是的，明明线条很流畅，布局也很专业，可为什么把我的神态画得这么蠢？流畅，专业。还有这个眼神很普通啊，没有灵魂。旅行者，你以前在其他地方接受过相关美术教育吗？什么？你是发自内心把我画成这样的吗？特别？难道这是你眼中的可爱吗？有点不服气，但好像又无法反驳。原来如此。如果派蒙觉得这幅画不够理想，我可以帮着稍作修改。旅行者，你觉得呢？好了，派蒙，这样可以吗？这完全是重画了呀！这么优美的我，真的是我吗？艺术加工是美术的重要构成。这句话的意思，并不是说你本人跟画作有什么不同，而是你们呈现出了不同风格的美。画作的基础来源还是你，所以派蒙，你完全可以心安理得地收下这幅画，挂在你喜欢的地方。谢谢你，阿贝多。我只是做了些小小的点缀，要谢就谢旅行者吧。虽然我确实差不多重画了一幅。越看越喜欢，真好，我也有自己的画像啦。下次我要把它带出去炫耀一通。没什么，下次有机会给你也画一张，挂在家里，就当留个纪念。很少会有这么多人一起到我的营地来做客，很热闹，甚至有点吵，但我不讨厌这样。在这座雪山上，热闹实在是太难得了。